Hello， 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们的绘画频道。咱们今天一起来画出小姑娘和她的宠物吧。首先，咱们先画出半圆形的脸蛋儿、耳朵，再画出它的刘海、眼睛、鼻子、嘴巴以及腮红。接下来就是画它的头顶，咱们给它戴上一个蝴蝶结，再画出它的小辫子。现在咱们先画出它抱着的猫咪，猫咪的耳朵，画出猫咪的爪子，尾巴，画出小姑娘的裙子，裙子上面咱们还可以做一些小装饰。接下来咱们就是用粗的记号笔将外轮廓线勾粗，让画面更加突出吧。开始上色咯，头发咱们就用一个黄色的，再给它画上紫色的裙子，粉红色的衣服，猫咪咱们就用一个灰色的吧。小姑娘的脸就用肉色割一个线。好啦，那今天的作品就要完成咯。如果你也喜欢这个视频，记得按下小铃铛，订阅我们的视频哟。拜拜。